前被很多声音包围的时候，其实什么都听不清。后来觉得自己一个人待着好像更自由一些，自己在自己的世界里面。做任意的人，是个小孩也是个大人。做任何想做的事，不听话，不遵守规则。一笔一画，一点一滴，让自己的生活变得彩色。是我暂时还在守护的我自己的世界。是表面大家看起来的，Nothing happened.